要带你们来看的是位于 Srijaya MRT Station 附近的 project， 叫 Metro Cheras。 哇，很爽啊，刚刚跑过来这边，哇，很累。 OK， So 现在是在 Srijaya 这边附近，这就是它的 project site。 So 现在是还在刚刚起完 basement， So 先起上来啊。所以这是 Metro Cheras 的 project site 啊，所以是这样子吧，骑着 ground floor。 OK， 哦，所以其实它走路去 MRT Srijaya 也蛮靠近下的。所以我这边是大路的话，就讲前面那边就是 MRT Station 了，所以我们走去看看。而前面这栋是 Saviour Cheras， 这其实蛮靠近的，这样子走过去就到了。So， 这条马路也平时我来也是没有什么车 ，OK。所以就OK， 这样就到了啦。这个 MRT 水甲要收走路，我觉得应该是不到两分钟吧，我都不到一分钟就到了哦。OK， So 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为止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